就在联合舰队击败亚盟后，三大种族就各回各家，各找各妈，从不干涉对方。达兰议会也开始与人类进行了多次的和平会谈，因此克普的新区迎来了前所未有的和平。但是这种平静的日子没有持续几年，因为虫族再次现身了，他们像几年前一样入侵了自治联盟管辖内的星球。同时，一个新的反抗组织——人类守护组织出现了。他们声称维兰政权已经无法有效地保护人类免受虫族的入侵，因此他们决定挺身而出，对抗虫族，并推翻维勒安的政权。然后视角来到了某个星球的某个研究设施内，我们这一次的主角诺瓦醒了过来，他发现他的记忆受到篡改，因此他联合了一样受到监禁的特务，一同逃离了研究设施。